12月20号，陈妍希和陈晓的儿子小青青一岁了。陈妍希微博更新一张小青青的萌照和生日蛋糕的照片，为儿子庆生，愿你平安长大，但别长太快，一岁生日快乐，我的青青。照片中小青青看起来长大了不少，正在低头专心玩，一手玩具吉他，一手小小篮球。细心的妈妈用滤镜贴纸挡住了儿子的脸，小青青的正脸照没有曝光。陈晓和陈妍希于2016年7月结婚，婚后数月生下儿子小青青，一家三口十分幸福。网友看到小青青满一岁了，纷纷在微博下评论祝福，小可爱生日快乐，要健康快乐成长，宝宝周岁快乐，幸福的一家，宝宝生快，祝你和陈晓一直幸福下去。陈晓随后也转发了陈妍希的微博，理直气壮，语重心长，一岁了孩子，你已经不是小朋友了，要学会赡养父母，照顾家人了。被一众粉丝哭笑不得地调侃道，臭不要脸，